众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贝拉五星级书房，我是贝拉老师，我是 Erica。 今天我们为大家开封两样产品，这是什么产品呢？这是我们天福茗茶，就是天人茗茶另外一家公司出产的这个铁观音。听说铁观音是福建安溪县的这个茶，对，是十大名茶之一。对，我们今天很幸运的能够来试我们的茶。那我们同时呢要用一个我们还没有开封过的这个茶壶，真的，我有点怕怕的，因为我怕那个没有用过，等一下镜头前出糗，所以自己安娜赢，那怎么用？好戏登场，好戏登场了。如果等一下我不用的话，都是 Erica 出。What？ 好像还蛮好拿出来的。嘿，厨艺，其实我最喜欢厨房里的新玩具，所以这个到底要怎么用？哦哦，打开吧。所以它打开是有一个盖子的洞，然后呢，这是可以拿起来的。这个是放茶叶的吧？这个是吗 ？OK， 如果不是的话，那我们就开始试我们的铁观音茶了。万一不是的话，等一下是 Erica 错。什么？千错万错都是 Bella 的错，香吗？它好清香哦，因为对于清茶非常的清油。嗯，平常真的吃太油腻了，没办法，职业需要。啊，好像说要放热水。是的，来了。然后要60秒。对 ，baby， 60秒。用这一颗。OK。好。所以是要倒下去的时候按，还是我倒完才按？我觉得现在就可以开始。好，开始。哎，你看，你看，它这个很厉害耶！你看它很厉害耶，它水只有在上面，没有在下面哎。哎，为什么？我觉得它是这样，你倒错了，对不对？什么？哪有？一定是不是？那怎么会下不去？问你啊，你给它弄坏了是不是？怎么会？那可是为什么只有这个按钮？是不是要？我觉得应该有。哎，吓死我了！所以就是按下去，茶就会下去。哦，我知道了。哎，真好贴心哦。等等，这样你就不会茶叶一直泡在茶里面。真的，这样茶就刚刚好。好，我觉得这糖果好贴心哦，好喜欢哦。等一下，不让他带回家了。我 cheers。嗯，很甘甜呢，很甘甜。可是它跟我想象中的铁观音完全不一样，真的。嗯，通常清茶的有一种那种苦味，嗯，像我们如果去清新福泉怎么样？色色的，在台湾对色色的，嗯，这个完全不会色色，这很甘呢。嗯，喝完它喉咙会有一个回甘的感觉，真的是上等的好茶叶。这一盒不知道多少钱，适合第二泡，看一下第二泡是什么，有没有味道更好？我觉得好像有更浓一点哎，第二泡跟第一泡味道不太一样哦。对啊，所以其实这个盘还可以泡蛮多泡的。如果要再泡第三次的话，再回冲个好像是40秒左右，不晓得为什么。对，然后看个人喜好，看你们想要就是茶味浓一点或淡一点。嗯嗯，还不错。我觉得这时候可以来个甜点，要吃，从雪曲饼开始吃。好，你有吃过吗？我还没有吃过哎，你要介绍一下吗？当然可以啊，这是贝拉星级厨房最受欢迎的草莓雪曲饼。哎，它里面呢有好多好多种不同的果子，有忘记了什么？什么？有开心果，还有什么？开心果，杏仁。表面上红红的是草莓啦，那是草莓。草莓，对，所以草莓味很重，因为它摆了很多草莓。嗯，然后呢还有很多干果类，嗯，然后像南瓜子啊，是对身体好的。然后其实，哦，对，其实还有很多饼干。哦，那我的糖非常少，大部分都是果子，所以其实还可以啦，不会太甜。那有很多人都很喜欢，所以你要不要吃一口看，跟观众刚好，对观众讲一下。嗯，我没有吃过这种东西耶，就是还蛮妙的。台湾也没吃过吗？没有。是什么样口感？可是我觉得就是满口就是会有很多的坚果谷类，嗯，对，然后就是咬不到空洞的地方，很香。喜欢的话一定要订阅哦，我们的 Facebook、YouTube 到微博上面都找到我们哦。